很多种方写了很多个 class， 那你想要去了解说到底哪一个快哪一个慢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加一个时间。那在时间里面的话，我们可以用那个 system 底下会有一个什么叫做 current， 就有一个方法叫做取得我们现在的时间，这个叫做 current time minus。 其实这也是一样，你其实你不太需要刻意记嘛，你就打一个 C 就好了，它就出来了。System 点 current time minus， 那其他这边的话各位可以稍微看一下，那也就是它现在取得，我们在回圈的头前面的部分先用一个 T 的 double 来接它，接它之后的话呢，后面我们就是再到结束的地方，再到结束的地方有没有，再把什么呢，这个时间，因为它的时间会一直增加，一直增加，所以到最后会再把它减掉，就是把前面头的地方开始，然后再减掉，再到后面部分把它减掉之后的话，再传给最后的这个时间，然后最后这个时间的话特别注意，不过这个时间的单位是毫秒，毫秒是千分之一秒，所以如果说你最后要秀出来的是正确的时间的话，那这个地方你就最后就把这个时间最后再把它除以一千，除以一千就可以秀出来。所以各位可以看，如果把它执行起来的话，这边执行起来之后各位可以看到这个耗时多少呢，0.009秒，那run起来你会发现顶多是0.04，其实这个秒数算下来根本就微不足道了，根本我讲过嘛，你其实基本上一秒以内的这个回应，其实对 user 来说没有太大的差异，除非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说呢你是多人存取，比如说你是一个网站，一个 website， 然后呢它互动，就像说淘宝网有没有？淘宝网他们那个就有差了，淘宝网你说一连上去就是几百万、几千万，甚至几亿个连线啊，那个几亿个连线呢，差0.001秒。那交易有时候就会差了，成交额就会差很多，但是我们台湾没有这么大的流量需求，所以基本上那个可能会需要把时间做得很细的几率不高，所以通常这个地方我想演算的方式的话，假设各位要增加一个时间的话，可以在头跟尾的地方用那个 system 点这个 current time minus 这个来做，当然或者是说各位可以在那个另外一个取得时间的部分，就是你可以用那个有一个函数叫做这个叫做 date 函 date 的类别 date DAT， 各位可以在那个 import 里面找，就是在类别里面在这个地方假设你们也可以去比对一下，不过 import 我印象中这个应该是在 Java 的什么呢 util 的套件里面， util 的套件里面的点 date 应该是点 d 这边有个 date 的类别，那从这个类别里面呢也可以取得时间，有年月日时分秒都可以，但是处理起来相对的会比这个 system 来的麻烦一些，因为你第一个 import 对不对，第二个你要先取得我们现在的时间，一样可以 做到，可是比较起来，但如果说你今天只是取得秒数，用这个 system 点那个 current time minus 就可以，可是如果说你要取得更细的资料的话，比如说那个年月日的话就要用这个 date 函数OK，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，再把刚刚这部分把这一个把它做出来，那我刚刚是加上除了说我们把最后结果秀出来之外，也可以加上什么？加上总共比对的次数，还有耗时多少。那另外就是说，如果你有别的演算的方式，那各位也可以试试看，然后最后也可以比对一下不一样的演算的方式的所消耗掉的时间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